干嘛？在跟弟弟妹妹玩呢。都看住没有？哎，我还缺一只，这么凶。团子，小团子，你怕你大姐啊？那只呢？啊，跑阳台上去了。过来，还往前凑。好想跟你大姐玩。哎呦，小团子是一个长毛弟弟，谁也不能靠近你啊，对吧？哎呦，看你悠闲。大宝，这每次都看着你像警犬一样。你妈妈去哪儿了？哎呦，蹦蹦跳跳的。又来了，你当姐姐的弄得大家都怕你，那么威严干嘛了？你咋那么威严？又来了，觉得不对劲又跑了，哟，妹妹你来啦，那大宝给你开娃呢，是不是？小的跟小的玩吧，别跟大的玩了，大的比较威严。我想当家长，终于有权利了。哎呦呦，要去够人家了。